黄镇长，还有我们坎顶乡林乡长，以及我们郭主席，还有我们铁路改建工程局我们在局本部的公务组组长洪组长，还有我们现在南工处新任的处长。我们这个新任的处长呢，我要特别介绍他在中工处担任处长的工作，现在到南工处。刚大家都有看到他这个是铁工局一个非常优秀的处长。那么我们还有这个铁路局的朱主任秘书，还有我们运务跟机务今天是很重要，两位处长都在。还有我要特别谢谢我们铁路的所有先进，今天有退休的蔡会长，还有很多位这个我们台铁的同仁，也特别从各地来到这边。大家早。好。我要特别讲一下小故事。我特别要请我们同仁去找一些资料。他们说，很难找。为什么很难找呢？我们是1908年高雄设站以后呢，是先在高雄港，那是最早的高雄车站。那么后来我们有机务人员跟检车人员呢，才搬到现在的高雄车站。所以我们现在高雄车站因为铁路地下化，高雄机务段跟检车段是在1948年，也就是民国37年1月呢，成立了我们的高雄检车段。我们在民国37年的3月成立机务段，高雄机务段。那么在我们高雄车站旁边，机务跟检车一起共同生活了将近70年。在这70年的岁月里面，今天有非常多的见证者都回到我们的这边新的所谓的潮州车辆基地。那么我看到很多退休的这个前辈还包括以前我在高雄港站服务的这个李站长，非常的亲切。那么我要特别说，今天来到新的潮州车辆基地其实是台铁转型的很重要的一步。台铁整个转型有2个很重要的车辆基地，一个就是北部车辆基地在富冈，它是先厂后段，也就是先台北机场，然后呢是新竹机务段。潮州车辆基地呢是台铁转型一个很重要的南部车辆基地，它是先段后厂，也就是还有旁边一块空地是我们未来高雄机场会回到潮州车辆基地。那么所以今天高雄机场的所有同仁也都到，还有我们所有工会的常务，还有我们的工会的干部也都来到这边，是表示这个潮州车辆基地从今天中华民国104年10月15日开始，是一个崭新的一面，也是我们台铁转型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台铁在过去曾经有黄金10年，也就是1966年到1976年，是我们台铁黄金10年。这段时间呢，都是主要是蒸汽这个火车离开以后，是所谓的我们的 DMU 大量买了很多 DMU 的这个列车。那么随着10大建设，随着铁路电气化，随着我们现在的花东电气化完成以后的南回铁路电气化，动力源化以后，南部车辆基地的所谓的潮州车辆基地，将扮演一个环岛铁路的一个非常重要一个据点。火车的营运
没有车辆基地，它是没办法做运输的营运。我想很多铁路的前辈都在这边很清楚。那么我们来到潮州，我们可以这么说，台铁全面起飞啊，有4颗引擎是很重要的。一个就是我们最重要的营运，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安全技术，另外一个是我们的财务，第4个是我们的人力的培养跟发展。那么潮州基地它扮演一个3个很重要的引擎，就是营运、跟安全技术以及人力培养。我们建教合作中断了将近20年，是对我们台铁人力培养一个很大的缺口，所以我们要很快的、最短的时间最快会105年1月1号开始会有建教合作。那我们潮州车辆基地的合作对象呢，很清楚，就是高雄应用科技大学、高雄高应大，那么也就是以前的高雄工专。我们有非常多的铁路的前辈都是在高雄工专当时的建教合作培植下来的。那么我们除了这些建教合作技术的深耕，能够跟产学合作之外，潮州车辆基地会扮演我们产学合作的一个龙头，那么让我们南部的这个车辆基地发挥产业合作的一个典范。它将不仅是我们台铁整个基地的一个典范，也是我们产学合作一个很重要的典范。还有一个很重要，我们要带动地方的繁荣。刚刚我们陈段长这个特别有交代，我要特别谢谢我们的黄段长跟我们的陈段长。那么2个段长，扮演很重要的角色，但是还是要有一个头，所以我就请我们的陈段长。那么就像我们在有高雄运务段，我们运工机电都很多段长，但是还是要有一个头，必须要这个高雄运务段段长来统合。那我想我们用掌声，我们谢谢陈段长，他有达成任务。段长辛苦了。那么我们怎么样来跟地方合作？刚刚陈段讲，我们敦亲睦邻，敦亲睦邻是一件很重要。我想我们今天还有2位我们有参旅也有来，我们行政处王副处长也来，还有我们货所，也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台铁地产这个总经理我们陈总经理也来到现场。那么我们希望这个怎么样带动地方的繁荣？现在潮州车站是一个新站，那么我们都知道我们这边有很有名的万峦猪脚，也有很有名的潮州的椰子水。其实应该我们台铁的这个参旅能够来结合，我们把地方的特产要把它带进来。还有我很喜欢吃的苦瓜咸蛋，听说也是我们坎顶的这个特产。那么苦瓜是一个很好的蔬菜，我用苦瓜这样的一个蔬菜送给我们潮州车辆基地的每一个同仁。苦瓜看起来它是不是那么可口，但是它却是一个很健康的食物，而且呢，苦瓜它可以做很多不同的料理。铁路人很像苦瓜，我们一定要把这个苦瓜做一个更好的这个新的生命。因为我今天想说，这个一定要用在地的这个元素跟我们做车辆做一个结合。那么很多东西是苦尽甘来的，我想了半天最能够代表苦尽甘来的很多水果，也很多蔬菜，但是苦瓜这个蔬菜是一个很特别的我可以认为台铁应该是可以苦尽甘来。那么我们很希望，也很谢谢铁工局在这个建设的团队里面它其实并不是第一个来建机场过去树林还有这个七堵但是真正做我们的铁路的一个新一代的总机场，其实他们算是第一件。那么也很谢谢很多我们的城商，
也非常谢谢我们加入洗车团队的斯巴克这个团队，以后到这边就是一家人。我们要铁路的产业必须要在地方生根，我们技术的养成也是要在我们潮州车辆基地。我们希望昨天是算送旧，今天是迎新。那么我也很谢谢在这边看到非常多我们铁路的退休的前辈，还有我们所有这个铁路的从业人员，以及我们也很谢谢铁路警察局的协助。那么尤其是感谢在地的乡亲，还有各位媒体朋友，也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铁路行车平安。谢谢。好，我们再次掌声，谢谢我们的。